我觉得他兴奋呢，可以先偷看他们。我们家就喜欢跟着哥哥，所以在外面也找哥哥啊。真的啊、但是他也怕他哥，有一次他在那个门上贴了一个东西，哥哥回来就会很开心、然后我就觉得很温暖，你知道吗？接下来的一句是他们两个比较小打一点，就是两个一不开心就会不说话，我不理你，我不跟你说话这样子、然后我就会叫他们自己解决。所以就是女生的方式。对，为什么我想要当 leader 哎？哭泣尼莫已经忘记要找什么了，然后每个小朋友找到他说啊，好开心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没有，四个五八了，啊，这么快啊，四个五八了，一看你们家就有队长气质，对呀、自动升级队长，你要知道有你们的孩子帮忙的哈，女生就应该是没有我们家七宝，因为他一直在晃悠，不知道晃悠什么，可是我。我帮你拿，我帮你拿全部。我有一个奖池，你只有哪一个？其实是你拿的，我是帮你的。嗯，孩子帮他拿去。What？ 好吧。拜拜。哎，那个姐姐就是这样。他在学校给人欺负他还笑了，有一次就是学校有一个同学欺负打姐姐嘛，然后回家了，我们就跟他训练嘛，我说如果他再这样子的话，你在他面前 no， 老师都叫你这样子了，大姐姐说 no， 然后妹妹说 no， 大姐妹妹就是 no， 然后你还要大声一点，我说如果人欺负姐姐你会怎么样，哎呀。小 Q 可不可以帮我们拿住？谢谢小 QQ， 谢谢 QQ。康威，
穿衣服呢？还有一个。你拿住你的握把，你什么都不拿。妹妹，你帮我拿呢。谢谢。姐姐好辛苦啊，这个姐姐很姐姐的。妹妹，你帮我拿。谢谢。这个我帮你拿。谢谢。再拿一个哦。谢谢。嗯，谢谢。要拿好。谢谢。我帮你拿这个好不好？我帮你拿。马上解决了一个。我帮你拿。不知道为什么我要帮你拿的。因为你爱我。是妹妹，你能拿多一点吗？看这个。妹妹，你能帮忙一下吗？妹妹能拿多一点吗？为什么全要姐姐帮忙？蓝色的车来的。好了，好了，妹妹，鱼我要去飞，我也要去飞，我也要去飞，我要去一个卡索，因为我是一个 princess。你不是，你的妈妈不是 queen， 你的爸爸不是 king。走，我们不是说要咖啡啊什么的吗？对呀、啊，哎，我们饼干都准备好了，啥都没有啊。然后咖啡从来没有出现过。到了。哦，他们在了吗？他们在这里吗？我们应该是在这里等他们。哦，在这里等他们。啊、哦，对对对。哇，这里好美啊！对呀、啊，这里真的好美啊！要不要来拍照？哎，我们的咖啡是在这里吗？哎呀，我们的咖啡到现在没有出现。应该有，我帮你拍。你看，来，很美，很好看。一、二，好。OK， 谢谢。只是头发有点乱，其他都很美。各种乱。哎呀，哦，他们来了。马上到了。啊，是吗？等我们拍完照再说。对，让他们自己玩一下。让他们先玩一下。来了吗？来了。哇！可不可以走出去啊？是吧？可以吗？我很兴奋啊！我看见妾子过来了，家长们都站在那边。我说我可以跑过去吗？我想跑过去，你明白吗？我很想第一时间走过去抱抱他们，跟他们说你很厉害。我很想跟他们表达妈妈这个心情多么的兴奋，因为你们已经成功了。妹妹，我最后找到第一个，但是我第二名。你是第二名啊？妹妹是第一名。哇，你那个小鸟的，哇，姐姐你那个包包好美哦，很重啊。帮姐姐提一个，那个是你的嘛、啊、你自己提一个自己的。你喜欢吗？好棒哦，这是你第一次自己完成任务。哎，你给自己点个赞。可以变成超大。你哪来的这个变形金刚？从那个我们找的那个地方买的。哇，谁给你买？娇买的。真的吗？真的。跟谁撒娇呀？跟两个很喜欢我们，然后给了三个玩具给我。首先第一道。哇，这是什么？是什么呀？烧汁双拼。哦，烧鸡鸡啊。烧汁。哦，烧鸡。烧汁。什么呀？浇汁的汁是吗？对对对对，酱汁的汁。酱汁的汁。哦哦，好吧，嗯，继续。啊，谢谢，辛苦啦。谁喜欢吃西兰花？没有小朋友喜欢吃西兰花。哎，他们还好。真的吗？他们喜欢的。然后你吃完饭我再给你。放在这儿。不行，吃完饭我全给你。好吧，吃吧。你要不要吃鸡皮啊，妹妹？鸡皮不要，太肥了这个鸡皮。我觉得你们应该不喜欢这个，但是总要试一下。
那女生是不是比较喜欢吃蔬菜那些？不是。不是吗？并不是分男还是女的哈，我跟你说，我那个大喜欢吃肉，他牛肉什么的他都喜欢得不得了，但是他们吃菜了，他们会他们要剪，剪得比较小，一段一段的是吧？对，他们才会愿意吃，还想吃肉肉。好的，我通常他们不喜欢吃的东西，我会让他们试一下。所以我也从来没有想过他偏食这个问题啊。是吗？对，不用担心这个哈。因为我觉得他长得还蛮好的，但是我一定要他们诚实。对对，因为他们就说，我看见我已经不想吃了，然后我就说不行，你们要尝一下，尝完了如果不喜欢了就算了。对，起码要试一下。我问你，吃饭能不能屁股离开凳子啊？来，把凳子放回来，关。对啦，就对啦，好乖呀。我吃很多了。你干嘛要出去？你饭还没吃完。没关系，我都吃。吃完之后我帮你，吃完饭再说啊。他自己做错了嘛，他自己知道的。因为有些时候孩子觉得没所谓了，有什么东西啊？哎呀，就这样子嘛。那你要担心，你要跟他真的是好好沟通。但是如果他已经有悔改的心了。我觉得你不用再说多少了，你就说好吧，我相信你，你肯定可以改变的。他们可能会因为这样子会更得到鼓励，会觉得好吧，我不要让你失望，我肯定要努力一点。上次来我们有四胎的，有一胎的，有二胎的。对 ，Lisa 四胎好厉害。其实我一直都希望有四胎，觉得小孩他们会让我们很快乐。预备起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三二三四五六七八，四二三四五六，伸展运动。不止我自己不怕，而且我皮肤还好了，好了啦，真的很拉仇恨，又拉仇恨，真的是又拉仇恨，是不是想打死我？我当时我就说，哎，完了，塞不回去了，塞不回去了，就很。然后在月子中心，我只要一喂奶，开着空调啊，只要一喂奶，那个汗滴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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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就好紧，这不紧张吗？我就觉得，我就怕没有奶，然后我又怕他。第二个也怕。第二，刚才说第一个。哦，第一个。第二个的时候。我就在我们家买了一把椅子，专门喂奶用，然后每天，哎呀，就这样喂着喂着喂着，我就睡着了。对呀，我也是这种啊。对吧？我也要出去玩呢。我不一定要出去，我就租了一个轮椅，就天天坐在轮椅上，你推着我。你厉害，你厉害。都孕吐什么的，哇，好可啊！像就是真的是对，可是我就是起不来，真的起不来。心里面这样想，对，因为我自己就是两个孩子长大了，所以我只能知道就是兄妹分担他们。对，那种好处真的是，就当你长大了之后，父母不再生。人家说嘛，说给孩子留下最大的财，但其实有一个问题是我一直觉得哈，就是问说你啊，那你如果说为了孩子，为了生孩子，或为了照顾孩子啊。放弃了一些事业，你会觉得这样的牺牲，你会觉得这样的牺牲值。我跟我老公最好一样东西就是两个人一起赚钱，然后呢，在家里面，如果但是如果说真的，我真的没时间可以出去工作的时候，我真的很想把时间放多一点给他们。对，我不觉得那个是牺牲。对，但是我觉得这个是另一种投资。对啊，对啊，那个投资比我在外面可能我觉得会
来的回报会更大，因为他们肯定会念我啊，他们肯定会更熟悉我啊，对不对？我觉得可能每一个妈妈都不会觉得这是一个牺牲，她会觉得我在家庭里获得了更多，但是我觉得是社会的认知。我第一个孩子就是拍《甄嬛传》，我有了。那你还拿没收？对呀、啊。就全肥在他那里，也而且那个衣服全是很宽的，所以我一点事都没有，因为身体也算是不错嘛。然后飞来飞去，等到他差不多生之前的一个月，我才休息。哎，你现在再去看那个戏，是不是有一种特殊的感觉？我很开心的，每次看我都跟他说，你看看妈妈是带着你一起工作。其实你拍完之后再看，你会很开心的。我们家俩孩子都特别喜欢那首歌。你知道我怀老大的时候，因为那个时候也是在进，就身体太好了，好吧，我们的幸福八卦这个。吐槽时间要结束了，不够的，我们还有几天妈妈说哈、啊、还有没有吐槽老公的专属？太多了。